近日，关之琳自曝与富商陈泰明离婚，其后更暗示离婚与刘嘉玲有关。不过刘嘉玲就此否认称莫名其妙。七日凌晨，刘嘉玲晒出自己一张近照，并坦称生活虽不完美，但还好依然快乐，疑似自己莫名对介入关之琳婚姻一事再发感慨。刘嘉玲凌晨时分晒出自己在宴会上的自拍，她手端红酒杯，造型优雅，但文字却不如照片中那样惬意。她发文写道，生活并不完美，但依然快乐，以针对自己卷入关之琳离婚一事发出的感叹。而粉丝也留言安慰她说，活得通，美得长久。除了安慰自己偶像外，众多粉丝还纷纷夸赞她又变美了，美妞是有多水灵，嘉玲姐姐有点像贵妇。云速递整理报道。近日，关之琳自曝与富商陈泰明离婚，其后更暗示离婚与刘嘉玲有关。不过刘嘉玲就此否认称莫名其妙。七日凌晨，刘嘉玲晒出自己一张近照，并坦称生活虽不完美，但还好依然快乐，疑似自己莫名对介入关之琳婚姻一事再发感慨。刘嘉玲凌晨时分晒出自己在宴会上的自拍，她手端红酒杯，造型优雅，但文字却不如照片中那样惬意。她发文写道，生活并不完美，但依然快乐，以针对自己卷入关之琳离婚一事发出的感叹。而粉丝也留言安慰她说，活得通，美得长久。除了安慰自己偶像外，众多粉丝还纷纷夸赞她又变美了，美妞是有多水灵，嘉玲姐姐有点像贵妇。云速递整理报道。